帮我捡到个韩寒小徒弟。空姐。你这样会显得我很呆。王牌局哪来这么多魔镜？是他。你别笑。生命倒计时了，还在坚持锻炼。是你啊，大神。降智头盔还是别戴了。哦，溜了溜了溜了。甩不掉你了。技术稀烂，皮肤还这么多。这是我同学的号，拿天龙破城和他换的。啊，开什么玩笑？哟，这不川大少爷吗？攻上来白给，隔三秒钟就帮你恢复出厂设置。最后一个在哪儿？教你个笨方法，WiFi 断开连接，看清位置再出手。交给我了。哎，我流量没断啊。小兄弟，楼下的黄金路特斯是你变的？哦，见钱眼开，骗进你的穷鬼组织。什么话？我这是学医院，不收任何费用。川师傅，我想跟你学。他教不了。我说我教不了。入门第一课，火箭头红衣服，摇完再跑。把那小火线这与你铺好，去展开正义的一战。当职业选手遇到奇葩巡查员，赵家川，遇见哥是你的福气啊，是我的晦气。你给我低调点嘞。这又是什么人？怕什么？论操作，要盯也是盯我啊。陆泽川是吧？我的海岛脏东西名单又添一位，嘿嘿。我甩喷没见过，啥是甩喷嘞？之前看你压枪，锄禾日当，二指玩家吧？你怎么知道？用陀螺仪帮助镜头更快找到目标，瞄准并完成开火。二指也能练会甩喷，我这刚好有个二指陀螺仪灵敏度。哎呦呦呦呦呦，还真灵活了不少哈！那就暂且放过你。今天俺还没开张呢，别不爱赵家俊，干嘛？炸！哎，血量正常，来检查背包。你有病吧？我职业选手加 S 一老玩家，怎么可能搞脏东西啊？有第一个圈缩圈倒计时1分32秒，机港由东向北数。第二个半开门集装箱，你是不是在和一只熊交易？铁证如山，你还怎么狡辩？多亏你了，好兄弟。赵家俊，代号9587，来我小黑屋报道。陆泽川，单战神有什么意思？敢不敢试试三个？单、双、四，赛季末三战神，制霸好友榜一，就看今晚。战神局安全度过前期很重要，选点优先800米的城区。再不跳伞，人都没了。像这种一个个的毒狼，立刻切开回去抓掉。刚落地，他们没装备的，带你去抓人机。地城大平原，农场马路，机场野区，这三个人机小窝，战神局轻松时杀。真后悔没早点拉你。子亮，我游泳做完了，先回家了。嗯，别偷吃碳水啊。教练，我开健身房的，有几家连锁。你不是00年的吗？我家里开厂的，老爸借了我点钱创业，现在差不多还清。来人了。上台搞定，四盘我再拉两个同事吧。比起单打独斗，我更喜欢四人配。我去，第一次碰见刷海里的决赛圈。怪不得新出了快艇皮肤。我们从来不按常理出牌的。什么意思？任务完成，单排我自己搞定。今天先到这里。等等，
你 Q 区的四排战神是不是还没打？比心大神都卷成你们这个样子。我一边做平板支撑，一边打游戏，快破自己时间记录了。背着兄弟们加练，那我也冲了，开开开！我和我的成熟朋友们。We got history, got me feeling the nostalgia when you look at me. Thinking about what could have happened or what could have been. Finally your face, I know it, that a sight to see. Take my time to take your clothes off one more time, maybe. Acting like you don't recall it ain't impressing me. Didn't come to see your friends, I know you came for me. Like your dress, but you fit better in my wrinkled tee. We moved on to new world.家人们，这就是粉丝百兵吗？折腾一晚上才加了三分，你来害我渡劫的？什么话？哥，你看到了？瞄准前面大丝瓜！死胖熊！你别笑。尊敬的路德冲先生，请您登机。嗯，小朋友，受委屈了？你是掉分了？没关系，勇敢的再来一局。看见下面的小老六了吗？开局刚给你1000发 P90 子弹。哦，人头分13，距离分加8，治疗分也到手。你从哪拉的队友？人家是幼师，专治你这种问题儿童。还是双齿爆炸弓？小菜鸡，敢在大马路上分物资？不准没有礼貌。你是咋露头了？爆炸弓的监视视角可以在掩体后看到敌人，利用超远弧线弹道对他们精准轰炸。爆炸弓无声射击，决赛圈6次他们。比心上的大神都这么给劲的吗？一出手就拿下300分。以后战神局宝盾就找你。气氛都到这儿了，不介意带我一个吧？滚，没事啊，咱仨继续。继续。这年头主播都这么卷了吗？猪嘴被烫了。什么话？哟哟，这里是 AKA 大佬，我的韵脚，你的烦恼。Say matching, one, two, three, four。我想脱光日月超市和你慢慢的聊，最好有张摇椅可以慢慢的摇，慢慢的缩小，也未长出线条。好，声音不错。你是说唱歌手？是个主播。哎妈，同行啊！下车。你捣什么乱？哥 ，AKA 海岛百灵鸟，敢不敢回合单挑？来，哟，香菜，我香菜、啊，我就爱吃个香菜，我就是什么像香爱，把你们给伤害。来，你来。别叫醒我，我不认。哎呀妈，这也叫说唱？我那嘴皮都比你快。不错，正好缺个 BGM。刚才说话声音有点大了。别打我。既然啥主播，难不成你也会唱歌？我们的爱只能秋夜等不到花开啊！不是你们搁这卷谁呢？卷的就是你。哎，咕噜串的，你唱歌还不如我呢。咱俩好像不适合待在这儿。我的眼里都是你，甜甜蜜蜜有了我的秘密。我的眼里都是你，甜甜蜜蜜有。